今天来看一篇文章，我带大家过一遍，它主要讲什么，适合谁看。11969期宝藏级音效素材包10000加款背景音乐音效素材合集，自然片头婚礼会议常用音效包，分类清晰。1周前7月20日10点29分，阅读61回复灵网创学长楼主宝藏级音效素材包。如果你正在为视频创作寻找高质量的音效和背景音乐，那么这套素材包绝对值得关注。它汇集了超过1万款音频文件，无论是自然氛围、片头音效、婚礼场景还是会议背景，都能轻松找到合适的素材，分类清晰，格式齐全，能够满足你长期创作的需求。这套素材包通过百度网盘提供下载，方便你随时获取和使用。无论你是新手还是专业创作者，都能从中受益。海量素材满足长期创作需求。素材包内含上万条音频文件，覆盖了从日常短视频到专业影视制作的多种场景。你可以根据项目的需要，自由挑选适合的背景音乐和音效，不必担心素材不够用或重复使用的问题。这些音频文件经过精心整理，数量庞大且质量可靠，能够为你的创作提供持续的支持。无论是频繁更新内容的博主，还是需要大量素材的后期制作人员，这套包都能成为你的得力助手。分类清晰，查找快捷。素材包按照场景和情绪进行了细致分类。场景方面包括自然、片头、婚礼、会议等常见类型；情绪方面则涵盖了激昂、温馨、科技等多种风格。这样的分类方式让你在寻找特定素材时能够快速定位，省大量时间。这片宝藏级音效素材包10000加款背景音乐音效素材合集，自然片头婚礼会议常用音效包，分类清晰的核心是帮普通人用 AI 做个人 IP。感兴趣的可以点进去看完整详情。